陋室铭有云：“山不在高，有仙则名；水不在深，有龙则灵。”斯是陋室，惟吾德馨。我们如何施法这些生命中的贵人，他们高尚珍贵的品格，做一个令人打从心底尊重的人。来念自谦即是功，我念礼让即是德。来念呢，这这份呢功，那么外面呐、自然所雕出来就是德啊。咱会当好怀仁立德啊，自性泰然啊，以德修行。这款呢，咱来当好常常心中怀仁，就是内心存着这份的仁德。意思就是讲，慈悲啦，咱会当仁怀仁立德。内心有迄份的仁，仁就是慈嘛，德呢就是德行啦，啊，德者德也，也就是讲，你的行为到家最自省，去待人，自然咱就会当得到人心。定定讲，离生佛前，先结好人缘，这个人缘呢？就是你付出了后的结果，你所得到，人会欢喜。加信任对人呢，要越多啦，人间菩萨要越多，得救的人的机会就越多。总而言之啊，话我们要不断的菩萨招生，给更多人有机会来接触，那无处不在啊，无人不度啊，能这样子呢，人人被度，那处处呢都有正法。看到了人间呢，人人无不都是菩萨，只要让他接近了法，法譬如水呢，就可以净化心灵的无明垢秽啊，发挥他的生命呢，为人间的付出，为大地的贵人，呵护了大地哈，为人间生命的贵人，那就是为善行孝，这都是呢，要把自己的生命真正的启发成了那。互为贵人，这才是我们来人生一趟的最重要的事。